上期说到最高和秋人开始漫画家之路，然后最高和亚豆约定当漫画动画化并请亚豆配音之后，他们两个就原地结婚。大家好，我是拳叔。新学期开始后，最高和亚豆坐在了一起，然后两个人就用书写问答的方式交流，这样的一问一答让最高十分开心。不过当他有一天在天台看到三班的一对小情侣佐藤和山口因为毕业志愿不一样要分开而吵架时，最高就在课上问了亚豆，一定要等到梦想实现之后吗？看到这个问题，亚豆直接哭了。被老师发现后，他说自己的宠物挂了。随后亚豆趴了一整节课，最高此时非常的后悔。下课时亚豆写下自己的邮件地址，不过最高并没有发邮件过去。那天晚上他跑到亚豆家门口又回去了，他现在是觉得自己践踏了亚豆的梦想，明明约好的事情又反悔。自省之后他决定再次坚持这个梦想。另外晚上见吉友打电话安慰亚豆，但亚豆说其实他家的猫没有挂掉。隔天最高在上课时写下了要是再换座位可能就要发邮件了，一直在一起就等成为漫画家之后吧。其实这里漫画还有一句，就是如果你到时没能成为声优也无妨。看完之后亚豆又哭了，只不过这一次是开心的泪水。放学后最高突然向秋人提出要参加9月30号的收中上，但是当天已经9月5号了。秋人觉得最高这样有点过于着急，然而当他知道最高这样做是为了想让亚豆在毕业前能够再露出约定时的笑容时，秋人立马就动摇了。随后服部打来电话，两个地球很可惜没能进入月历上，但秋人这时却回这样刚好，他们一定会争取下一次收中上的。就这样秋人和最高继续努力，而服部则是松了一口气。他其实既担心得奖会让最高他们骄傲，也担心落选会让他们丧失斗志。另外佐佐木编辑长此时带着责编服部雄二郎来到新七家里请他去东京，不过新七提出了一个条件，当他成为 Jump 最受欢迎的作者时，他要一个完结一部讨厌漫画的权利。这句话其实很值得推敲，因为这样就可以让自己的作品在该完结的时候完结。当然佐佐木并没有马上答应，他说等新七真的成为第一之后，如果还有这种想法的话再说。就这样新七出发前往东京。另一边秋人开始疯狂写新故事，期间最高有点觉得不好意思，但是秋人让他不用在意。另外剑吉这时也开始注意秋人，为此他还打电话跟亚豆说怎么感觉最近秋人都很累的样子。接着他们终于选定了新故事一亿分的，此时距离下次手中赏截止还有20天。我们先来看一下故事设定，未来人类会由巨大的计算机进行排名，15岁的时候人体内就会被植入机器，每天深夜0点排名会更新，排名低的人不允许反抗排名高的，情节严重的话将会中毒而死。主角则是一群要阻止排名制度的人们，他们之后知晓排名竟然是由电脑控制，然后故事就发展成智能机器人与人类之间的战斗。随后秋人还提出战斗的时候要有刀，因为像人气漫画火影忍者、海贼王、死神银魂里面都有出现刀，所以这个元素必不可少。因此最高想到可用激光剑。之后他们两个就这样一边上课一边赶稿，终于在9月30号那天他们完成了作品，并且还获得了服部的好评。服部还特别夸了故事写得不错，他准备拿这一篇去投手中上。另外他还让最高他们下一篇漫画要以能刊登在 NEXT 上的心情来画，这个 NEXT 是 Jump 的一个增刊号，新人和老人都会在这里投稿，一年发行3次弥补本刊休刊的空缺。回去时最高和秋人都很开心，不过最高这时有点在意，因为服部重点夸了故事不错，那如果没得奖应该就是自己画的不行。接着最高和秋人都无心画下一篇漫画，因为他们很在意手中赏的结果。期间秋人期中考的名次掉到年级第三，虽然大家都觉得很诧异，但秋人自己是无所谓啦。之后服部打来电话告诉他们作品已经入围了手中赏最后8篇，最终评审会在11月10号举行，现在可以确认作品名会被刊登出来。听到这里最高和秋人开心到不行，他们现在什么都画不下去，就这样飘飘然的等到了11月10号。结果很可惜他们只到最终候补。听完这个消息最高大受打击，明明被称赞的却还是不行。隔天最高没有去学校，他甚至连工作室都没有去，好在秋人又拿出新的故事并鼓励最高。谁知之后有个叫石泽的人来找最高，他拿起 Jump 说这种渣作怎么会去投稿。这时秋人站出来要维护最高，然而石泽继续说原来秋人成绩下滑是因为画漫画，而且他们和新七的差距就在作画上，因为他们作画的评分比新七低。随后石泽还问秋人要不要跟自己合作，结果听不下去的秋人就揍了石泽，他不允许有人诋毁最高的努力和梦想。当时其他人都很诧异秋人会动手，之后秋人被罚在家反省一个礼拜，同时秋人和最高画漫画的事情也在班级里传开了。剑吉和亚豆也才知道他们上了 Jump， 不过最高这时觉得自己扯后腿了。一天晚上最高被爷爷看出心事，于是他跟爷爷说自己扯了别人后腿，随后爷爷用叔叔漫画里的台词鼓励他，既然这是你们的选择那就应该认同，你之所以会烦恼不正是因为这是你们的决定吗？隔天亚豆恭喜最高他们登上 Jump， 然后最高在放学时去看了秋人，他从老师那里问到了秋人公寓的地址，结果进去的时候发现年级第二名的岩濑和剑吉都在。啊，那个事情是这样的，岩濑在初一第三学期的时候在走廊上对秋人说让我们一起加油吧，然后他还和秋人握了手，他们两个当时是年级一二名，按照岩濑的说法握手就等同于交往，所以秋人一直没有
有发现这个问题。至于剑吉这边我们都清楚了，随后秋人表示交往的事情是个误会，但他也并不讨厌两位女生。之后事情就演变成秋人要二选一，然而当秋人表示自己要画漫画，即使谈恋爱也没有时间约会的时候，剑吉说他支持这个梦想，而岩濑则劝他放弃。此时秋人说他可以接受因追逐梦想而失败的后悔，但不能接受直接放弃梦想的后悔。同时他还说自己会和最高一起考国超北高中。就这样岩濑好像失恋般的离开了。接着为了不让剑吉误会，秋人说自己跟他聊天完全是为了最高，然后他就被剑吉揍了几拳。揍完之后他们两个算是正式交往。之后他们去找服部开会，但因为服部忘记拿评审建议下来，所以他们直接进到了编辑部。电梯门一开都是熟悉的角色海报立牌，编辑部里的责编也都在忙碌着。他们找了一个地方开始开会，这次的评审有道元、尾田、鸟山、岸本四位老师等等。对了，道元是光速跑者21号和石纪元的原作。其实这次的评价有点两极分化了，漫画家评审都觉得很不错，但是编辑部这边则不看好。简单解释就是一边看重原创性，另一边看重的是会不会受欢迎。一亿分的作品不大具有 Jump 的风格，主角的设定太过于普通，毕竟 Jump 的主角一般都会拼个爹。另外最高担心的那个问题并不存在，他的作画其实没有大问题，可能是为了防止骄傲才压分的。而且这次没得奖还有一个原因，那就是新七一个人占了两个名额。他虽然读高一，但却可以每月完成一个短片，编辑部也在准备要给他连载。啊，听到这里最高就有点着急了，他直接问服部如果之后的原稿达到连载水平是否就可以连载呢。看到最高如此心急，服部原本是想提醒最高，但佐佐木编辑长在这时突然出现，他说漫画只要有趣就行，有趣的漫画就会被连载。这句话也是川口太郎对他说的最后一句话。原来佐佐木已经知道最高是谁，他还说在 Jump 连载的作者每年都会得到一笔契约金，但如果之后被判定为无法连载了，就会有编辑传达战力外通告。当年通知叔叔的正是身为副编辑长的佐佐木，但叔叔并没有因此就放弃漫画。在去世前5天，他甚至还拿原稿来自荐。随后最高又问起了他们和新七的差距，佐佐木表示新七是从6岁开始画画，对他来说画漫画就和呼吸一样。不过新七就算连载也拿不了第一，他的内容虽然有气势，但深度不够。听到这里服部突然发现了要点，最高和秋人的特色正是内容深度，因此他要最高和秋人之后只要拿分件过来讨论就好了，他会一起帮忙选出最有意思的故事。佐佐木也说这是最快连载的办法。之后时间来到周末，最高发现秋人把剑吉带到工作室，秋人也是之后才发现这样不大好。这里可以理解成最高不希望剑吉把这里的事情跟丫豆讲，但其实丫豆已经跟剑吉说了那个约定，不过剑吉是完全无法理解啦。随后他们约定剑吉不要把工作室里的事情告诉丫豆，另外剑吉在休息日的时候可以来这里。接着剑吉还说丫豆要去读八王子的一所女子高校，但这件事情最高并不知道。一个礼拜之后最高秋人又去了编辑部，这次的六篇稿件没有一个有趣的，虽然都是符合 Jump 的风格，但套路太过于明显没有新意。不过隔天服部想到一个办法，因为每期 Jump 都有一个调查表，实际上只要10人里面有2个人选的话，那个作品就会变成人气漫画。既然现在王道漫画无法成功，那我们就干脆走邪道漫画好了，只要10人中有2个人觉得有趣就行，这相当于是一种孤注一掷的做法。随后在服部的引导下，秋人讲了一个用钱买卖大脑并立志成为人上人的故事，简单理解就是用钱可以交易大脑情报，情报越多地位上升越快，所以就要思考如何将大脑高价卖给比自己笨的人，以及如何低价买进比自己聪明的大脑。听到这里服部觉得非常有趣，所以他们的下一篇就定为这个世界只靠钱和智慧，而且要赶在2月13号 NEXT 截稿前。对了，新七这个时候已经来到东京，他之前的奖金一部分给了爸妈，剩下的就拿来买音响。他画画的时候经常开得很大声，此时的新七又画了新的短片，熊二郎拿完之后就走了，这个短片将会刊登在 NEXT 上。另一边最高和秋人还在讨论故事，过程中最高将自己带入设定，如果可以的话他想让亚豆买他的大脑，这样亚豆就能知道自己有多喜欢他，同时他也想知道亚豆有多喜欢自己。讲到这里我的表情跟秋人一样。对了，同学们这时也有为他们加油。之后时间来到圣诞节前夕，原本剑吉想约4个人一起出来，结果就只有他和秋人。那天的约会秋人和剑吉都很开心，过程中秋人想起最高让自己不要因为谈恋爱而无心划分镜，然后他就突然明白为什么当时亚豆会哭，因为如果现在就在一起的话，也许亚豆和最高都会无心各自的梦想。接着在1月底最高秋人终于完成分镜，然后2月3号他们要参加北高的考试。由于秋人已经给最高规划出了重点，而且考的也都是那些重点，所以最高基本不用担心升学问题。考试完隔天他们又去见了服部，这次的分镜稿服部觉得很有趣，他还提出可以把之前1亿分的里面的那个巨大电脑加进来。之后考试成绩公布，最高秋人剑吉都成功进入北高，随后他们的原稿也完成了，而亚都这边也考上了八王子的学校。然后在情人节那天
剑吉送来了亚豆给最高的巧克力，亚豆特别选了彩色铅笔巧克力。接着时间来到评审那天，最高和秋人的稿件终于通过了。不过下期的 NEXT 卷头是新期，服部告诉他们上头有意让你们做陪衬，但你们一定要赢啊。接下来服部还请他们去吃烤肉，请连载的新人吃饭已经变成了编辑部约定俗成的事情。吃完之后他们还要继续开会，这次在 NEXT 上有11篇连载。会上服部一格一格的跟他们讲怎么改，他是真心希望最高秋人可以赢新期，但他同时也觉得连载要在高中毕业后，目前还是应该培养实力。听到这里，最高表示自己还是想连载。服部这边是不大懂最高为何如此着急，他表示先等到读者反馈再说。那天他们开会到了很晚，服部还叫了计程车送他们回去。车上最高想着今天经历的一切，他开始觉得自己已经不像中学生了。接着剧情到了剑吉的助攻时刻，他在和亚豆的聊天中得知，原来亚豆毕业后就要搬走了，因为他爸不想他上学还要坐地铁。隔天剑吉就把这件事情告诉秋人，他无法理解为什么就是不见面，难道在毕业前不应该制造点回忆吗？接着他还去质问最高并吵了一架。其实最高听到搬家的消息也不好受，好在隔天最高和剑吉相互道歉，而且剑吉好像也开始理解最高。不过他还是想为最高和亚豆制造回忆。看到剑吉如此爱操心，秋人突然说他还蛮喜欢剑吉这一点的。之后时间来到毕业那天，实则竟然还来给最高他们加油。而在回家的路上，秋人告诉最高剑吉会慢慢和亚豆回家，于是最高立马去找亚豆。终于最高和亚豆在家门口见到了，虽然两个人一开始也是不敢讲话，但最高之后问了一句，你会等我到什么时候？而亚豆的答案是，我会一直等下去。那天是2009年3月13日他们毕业了。接着最高就开始专心画原稿，期间剑吉还问他为何没给亚豆邮箱地址。原来最高到现在都没有给亚豆发邮件，不过目前最重要的还是画原稿。在熬了两天夜之后，他们终于完成原稿。走之前服部还提醒他们要去银行开户，新人的稿费是一夜9000日元，到时候会平摊打给他们。晚上最高就开始给亚豆发邮件，不过由于想说的话太多了，所以最高就一直写到早上，写了5000字。另外系统限制也只能写5000字，结果发完之后亚豆很快就回了，而且还回得很短。为此最高还问亚豆会不会发得太短了，随后亚豆表示有这个时间你还不如去画画啊。看完这个之后，最高就叫醒了秋人。接着时间来到4月8日，高中入学典礼，最高和秋人被分在了一个班。那天剑吉给想了一个笔名亚城木梦叶，意思就是希望亚豆最高秋人梦想成真。之后 NEXT 样书出来了，在看完自己和新期的作品之后，最高觉得还是自己的作品更有趣，而服部也是这样认为的。那么接下来就要看调查表的结果了，这里又分为速报和小正两种结果。速报指最先寄来的100张调查表结果，而小正则是从积累到一定量的表格中抽取1000张做统计。虽然说最终结果都是以小正为主，但有些作者会希望先看速报，因为这样他们就好调整剧情走向，当然也有什么都不管的。接着会议结束时，服部让他们可以准备下一个作品，然而最高却从这里听出服部其实没有要他们连载的意思，因此最高就想按照连载的方式继续画。等到出结果的那一天，他们就把连载的稿件拿出来，如果到时还不同意连载就找他上级。最高十分想在18岁前完成动画画，之后秋人就陪他一起努力。期间亚豆有发邮件说短片很好看，另外速报的结果也是第一名。不过事情肯定不会这么顺利，小正结果出来的那一天，他们两个带着连载稿件来找服部，结果却被告知小正只拿到第3名，第一名是新期的 Crow。 那天最高没有让服部看连载稿件，他也很早就结束了会议。回去的路上，最高开始质疑服部的决定，他觉得还是应该用王道一决胜负，因为新期获得1000个人里一半的票数，所以他觉得不应该舍弃王道。另外最高还把所画的稿件撕碎，他和秋人决定放弃邪道尝试王道啊。不过回王道之前记得把碎纸捡起来。之后秋人要剑吉让自己体验一下什么叫战斗的感觉，而最高则开始临摹最受欢迎的10部战斗漫画中的精彩镜头，他想以此为基础创造自己的画风。此时剑吉认为大家都好优秀，他说亚豆即使适应落选还在努力。听到这里最高赶紧给亚豆发邮件打气，而亚豆也猜出肯定都是剑吉说的。晚上秋人给出了一个新故事，在一个魔想龙横行的世界，有一把寄宿了数只魔想龙的剑，这把剑只有主角可以驾驭，而且每达到一只想夺剑的恶魔时，就会从剑里出来一只魔想龙，只有当把剑里的龙都打败之后，那个世界才会恢复和平。虽然剧情老套，但最高觉得可以尝试。另一边编辑部的连载会议结束了，新期的 Yellow Hit 已经决定连载，因为电话没人接，所以熊二郎直接过去。不过他和新期的沟通不在一个频道上，感觉新期只听到了连载两个字，剩下的事情都交给熊二郎安排。几天后熊二郎就带了两个助手过来，但他看到新期的连载稿件之后就疯了，因为新期画的是另一部 Crow 的连载。与此同时编辑部里的服部在看到最高他们的王道作品后也疯了，他苦口婆心地劝说最高他们放弃王道，
同时在看到最高还想坚持连载之后，服部给出了一个条件，下次 NEXT 性能排名第一，全本前三，并且本刊短篇前八的话，那就可以考虑连载。不过他也说了这次的短篇并不有趣，而此时就连秋人也想坚持王道路线。这里我觉得他主要是想帮最高，其实编辑部里也有看好最高他们的，像副编辑长瓶子就是，但他也会担心最高他们的作品叫好不叫座。随后瓶子接到了熊二郎的电话，在得知完情况之后，佐佐木让熊二郎把新妻带过来，于是最高和秋人第一次见到了新妻。接着佐佐木看完了新妻的第一话之后，他开始有意向要连载 Crow， 不过还是要看下后两话的分镜才能定。而此时新妻来到最高和秋人这里，他说自己是亚城木梦叶的粉丝，他很喜欢这个世界只靠钱和智慧，他觉得自己想不出那么有趣的故事，但这些话最高和秋人听得有点奇怪。随后新妻还表示希望以后成为朋友。接着熊二郎找新妻要后两话分镜，在服部的提议下，新妻现场就开始画，半小时不到的时间两话分镜完成。服部是想让最高和秋人明白差距，新妻是属于天才型的王道作者，而且就算这样编辑部也觉得他没有办法在本刊拿第一，结果这反而激起了最高和秋人的斗志。于是服部和他们约定半年时间，半年内如果没有做出满意的分镜，那就重回邪道路线，如果那时他们还要坚持走王道，那就去找别的编辑吧。所以最高和秋人能否成功步入王道呢？我是拳叔，我们下期继续。